气象局表示，我国这个月的前两个星期天气将持续干旱和炎热，第一个星期还有几天的气温可能达到摄氏35度，其余时候每天的最高温度预计将介于32到34摄氏度。气象局也说，目前的西南季候风情况将持续，7月份上半个月预计将迎来正常的降雨量。